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欢迎来到欧北共。我们今天来讲讲创想内在平衡进行式的初衷，这是属于我们的频道。内在平衡进行式，这听起来好像是瑜伽课啊，是要我们深呼吸，想象自己像一只海豚呢。没错，我们不能随便说，我们可要好好的认真来想想日常生活中那个平衡点哦。哇，怎么那么多魔术方块啊？我们今天来玩魔术方块吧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玩过？有玩过的、没玩过的都没关系。我们今天来学，看看怎么玩，可以把它分享给朋友啊，或是孩子啊，或是孙子孙女都可以哦。在我们开始解析之前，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看过一部电影叫做《脑筋急转弯2》。这一集多了一些情绪，分别有红色怒，代表生气的情绪；绿色厌恶的情绪；橘色忧虑的情绪；蓝色忧郁的情绪；黄色快乐的情绪；白色呢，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静，就是非常平静的情绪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开始我们的魔术方块吧。魔术方块它有6个面，分别为红色、绿色、橘色、蓝色，还有上面黄色，下面白色。接下来我们要来介绍转动魔术方块的顺序，以下我会用1到8的数字来代表每一个转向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当这个8咒完成后，它又会得到一个完整的魔术方块。大家要把这个顺序记得清楚哦，因为这很有利于我们做以下的各个步骤。接下来我们来完成这个方块，它会是黄色为顶，4个白色作为对应面。好，我们来开始这个步骤吧。将我们手中的魔术方块打乱，能越乱越好。在打乱之前，再补充刚刚说的，我们的情绪有这么多，但我们只要整理好我们这些情绪，我们就可以完整的过好一天。好，我们要来将手中的魔术方块打乱咯。接下来我们要找到黄色为底面。好，这边已经有一个白色了，我们要来找另外这3点。这边有一个中间，好，我们给它转过来，再转过来，
在这里，再把它转过来，在这里，再把它转上去。好，我们又得到了一个白色。我们再来找找看还有没有白色的地方。有，这边有。我们一样是转上去，把这个转动一下，因为我们要留这个空间让它上来。再转上去，转过来，转上去。好，又得到了一个白色。我们再找找看另外一个白色在哪？在这边。好，刚好我们这样转上去就可以对应到这边了。好，转一次，再转一次，它就得到了4个白色点。接下来我们要完成的是2个红色，1个白色，2个绿色，1个白色，2个橘色，1个白色，2个蓝色，1个白色，下面会为10字。我们继续哦。我们先从红色开始好了。红色，我们找这边有红色的部分。这边2个红色，1个白色。好，转2下下来，1个2个。接下来是绿色的，我们找找看绿色的有没有？有，在这边转2下下来，1下2下。再看看橘色的在哪里？橘色的在这里。好，我们也是转2下，1下2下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蓝色的，蓝色在这里。我们也是转1下2下。接下来我们看看有没有完成好。红色、白色、绿色、白色、橘色、白色、蓝色、白色。好，10字，这个我们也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要来继续完成梯形。红色梯形、绿色梯形、橘色梯形、蓝色梯形。我们来看看红色开始，红色跟绿色对应白色。我们刚好这块在这边，所以没关系。我们来看这一块，绿色、橘色。刚好我们这边有一块，我们可以用以下公式把它转成绿色、橘色、白色。这个公式大家可以写下来哦，就是1、3、2、4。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谐音，1生2世。好，来哦，1生2世，1、3、2。到2的时候，它已经完成这个角块，我们就不用再转4了。再来，我们来看看橘色、蓝色、白色在哪里呢？它在这边，我们一样是1生2世，把它转上来之后，我们再把它对应到橘色、蓝色、白色的角块位置。好，1、3、2，2又已经完成了这个角块。我们剩下最后一个角块在这边。好，我们把它转上去，1生2世，再来一次，1、3、2。好，已经完成了。这边就是有红色梯形、绿色梯形、橘色梯形、蓝色梯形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完成什么呢？就是魔术方块的下2排，红色2排，绿色2排，橘色2排，蓝色2排。好，我们继续哦。我们来找找看上面。好，
好，我们刚好看到上面有红色、蓝色，我们就把它转到红色重叠的部分。蓝色我们可以这样转过来看，我们要把它变来这里，所以我们的颜色，当红色靠这边的时候，蓝色朝这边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以下公式，叫做2、4、2、4，而3、1、3、1。好，这边就完成了蓝色、红色的边。刚刚的谐音可以把它想成是而死、而死、而想要、想要。接下来我们来继续哦。当我们需要处理这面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另外公式来进行。想要死尔死拉三胡，就是刚刚说的3、1、4、2、4、6、3、5，有抄下来了吗？好，我们继续哦。这我们刚刚已经有说到，当这个面要变来这个面的时候，我们是要用想要死尔死拉三胡。这边还有卡在这边的，我们也可以用简单的把它变上去，叫做2、4、2、4、2、3、1、3、1。好，这边就变出来了，我们就可以把它转到对应的位置。看，当这边为边的时候，我们要把这边变来这边的时候，我们就要用2、4、2、4、2、3、1、3-1。好，这边就变过来了。我们再看看，好，我们现在这个面要把这个颜色变来这边，我们要用的是密码，序号是3-1-4-2-4-6-3-5。好，我们检查看看哦。好，我们已经完成了红色2排、绿色2排、橘色2排，还有蓝色2排。接下来我们要完成什么呢？就是上方十字，黄色十字。该怎么解呢？我们来继续哦。我们会依照黄色不规则的顺序，我们可以把它想成是用这个谐音来记。我要嫦娥斯啦，就是5-1-3-2-4-6。来，我们再继续哦，让它变成十字。5-1-3-2-4-6。变成十字了。那变成十字后，我们接下来要做什么呢？我们要完成这个状况，
像是一把枪，好，我们来看看怎么解呢？这时候我们可以用一下公式哦，叫做我先来讲谐音，然后再讲数字，你们再把它抄下来哦。3 3 1 3 2 3 1，好，已经变出了这个符号。好，我们转动一下。刚的顺序是就是2 3就是3 3 3 1 3 2 3 1就可以得到这个图案。好，我们继续哦。3 3 1 3 2 3 1，当这个图案继续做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得到上面都是黄色的，步骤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凑出这边分别为绿色，中间不是绿色的样子。怎么做呢？很简单，当然它不可能是同时都是绿色，也有可能是红色啊，中间不同颜色，橘色啊，中间不同颜色，以此类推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哦。这边的公式是好，我先选择一个面，好，从红色这边好了。这个公式是1 8 1 5 5 2 7 1 5 5 1 1，还是没有完成，没关系，我们再继续多转，一样是这次用谐音哦，你们可以把它记下来哦。1 8 1 5 5 2 7 1 5 5 1 1，还是没有，没关系，我们再继续转哦。1 8 1 5 5 2 7 1 5 5 1 1，我们看看有没有完成的，还是没有，没关系，我们照样是转1 8 1 5 5 2 7 1 5 5 1 1。哦，这边有，我们把它转来这边，我们继续转。1 8 1 5 5 2 7 1 5 5 1 1。好，我们转转看哦。哇，这次太幸运了，直接就可以拼成，但是我们的步骤不是这样子的，我们步骤还有不一样的哦。比如说，当我们刚刚完成以8 1 5 5 2 7 1 5 5 1 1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得到这样的结果。比如说以绿色为底，当然也有可能是其他颜色。绿色为底，
我们把它转到后面，绿色转一遍，转一遍。接下来呢，会有蓝色、橘色、红色，这样子的颜色，我们要把它这边变来这边，这边变来这边，叫做顺时针。顺时针变色。顺时针的口诀呢，我们可以用顺时钟的公式，我用斜1哦。1 1 3 1 3 2 10 2 10 2 3 2。好，我们就得到一个完整的魔术方块。刚刚有说到它会有顺时钟，所以它也会有逆时钟。这边逆时钟过来，橘色逆时钟过来，蓝色这边蓝色逆时钟过来。好，我们用逆时钟的公式，大家可以记起来哦。1 4 1 3 1 3 1 4 2 4 1 1。好，逆时钟公式转完之后，我们也可以得到一个完整的魔术方块咯。在完成魔术方块，我们最大的领悟就是，人生就像魔术方块，千转万转，每个人的都不一样。但是要如何找到属于我们自己完整的魔术方块呢？我想，只要将我们的情绪能够调整到最佳最好的位置，我们都可以坦然地度过每一天。